同志们，这个天钓鱼怎么样？大雪纷飞呀！不过我们今天玩的是黑坑室内，里面暖和的很啊。从今天开始跟大家钓黑坑，今天是飞科鲫鱼。我先把我的战术规划讲一下。它这里限杆3.3米，但是刚开始鱼肯定很快，都是会连杆的打接杀。这种情况只能用2.7米的杆子，因为它硬度也够了12H 的，操作起来就快一些。所以2.7米的杆子大概能钓1个半小时左右。在这个时候发现鱼会稍微慢一点，我赶紧就换3米的杆子。3米的杆子也是飞科的性质我2.7米用3号大线，用9号飞科秀。但是到3米的杆子之后，我用2.5号的大线，也是用8号飞科秀。但是这个时候3米的杆子由于钓到前面去一点，那个鱼也会比较快，可能也能够飞或者科半个小时到1个小时。到最后的3个小时就只能用3.3米了。3.3米就只能钓飞操，准备2个线组，一个是1.5配0.6，它能够飞得稍微快一点。如果最后很慢的时候，就用1.0配0.4打青口。我这个关键狗啥是全里面的东西。对了，先开始抽签了。这个1啊，对。你怎么知道3啊？先开一下这个肉夹馍的啊，套餐大鲫。由于这个鲫鱼是养殖鲤鱼，所以需要用这种皇冠鲤之类的。对，这是拉丝粉。拉丝粉要多一点，因为等会儿还要加很多虫子进去，然后搅均匀就可以了。一定要搅均匀，这个很关键。你不搅均匀，等会儿拉的就是虫子跟饵，它会分离。你搅得很均匀，就拉的虫子跟饵它都在一起。素食2号，千里香。黑坑跟野钓不一样，因为野钓里面杂鱼比较多，我们在钓的过程中加了这些添加剂以后，杂鱼就会来了。所以而且那个鱼很深口，它什么都吃，不像这黑坑要抢的意思就是你把别人的鱼抢到你窝子来，所以它味道要大一些，开出来很多丝，等会儿再兑一半的虫子在里面就可以了。先等加点甜的在里面啊。哎呀，好活的虫子啊！然后这虫子我们不是一次就把这饵料兑好，是用多少兑多少。因为这里它是不允许用散泡的，所以肉夹馍是最好的方法。开好了以后，你一定要把它团一下，看看它是不是很粘钩。如果不是很粘钩，太散了不行。刚开始太散了，它会形成很多的空杆，这就划不来。抢鱼的时候尽量要把2个饵拉出来，很瓷实。哎呦，这大起来鱼！现在主要问题是速度，另外就是2个饵要拉好，2个饵拉得不好，它肯定空。另外它下去它可能会接，你不能每一接都抢着打，最好是打那个大盾口，大盾口中鱼率会高很多。2个饵拉得不好的话，肯定会空。有人问这个黑坑钓这个鱼怎么观漂？其实观漂就掌握一个窍门，盾口时候打快，顶漂打慢，否则就空杆。
现在已经钓了50分钟了，现在感觉有一点慢，但是它鱼慢，我们节奏不能慢。有时可能你会看到打很多空箱，实际上它没动作啊，没动作我们也得打。目的就是不停的诱鱼。如果你要停，每个动作都等这个口，那你后面就麻烦了。对，哎呦！已经钓了1个半小时，然后我现在换成3米的杆子钓。3米的杆子，我线组现在是2配1，但是用的是胶线，就是尼龙线。因为现在口变得没有开始那么好了，杆子也用的10H 的，没那么硬，但是它飞这个鱼一点问题都没有。它口明显就好一些，看到没有？但这个是你慢一点哭，它也能哭。估计这个钓半小时，它的口就会不好了。口一不好，再换成3米3，3米3是终结最后一招了。要抛正那个柱子看漂才会好看一点，这。对。现在换了3米杆子以后，这个口又开始变好了。现在已经连了大概10几分钟了，看还没有停下来的意思，估计还得连。线组线现在用的是2.0配0.8，0.8的是尼龙线，钩子是9号钩，但是浮漂用小了，浮漂用的是大概2克左右的，然后那个浮漂用的是短身子长尾的。因为这个鱼喜欢接，所以全部钓的都是接口。一到底你就得打，一般的都是没到底之前就接着了，到底没口你就得打，等也没用。这一倒下去就接着了。但是这个也能飞，看到没有？我也是在磕。但是就是不能那么暴力，太暴力了线就受不了。嘿，半木头双尾，你看没有？到底就不吃，他就得要接着，所以到底没动作你就得打。1小时了，还在连。但是呢，现在还是3米的杆子，我只是换一下饵，换成那个白饵肉夹馍，因为白饵肉夹馍就是纯雪花加的那个葱，这个时候味道就是更单纯，所以那个鱼可能吃起来就更放心，因为慢慢要进入后期了。但钓法是一样的，就是扔下去不吃就打。不吃就打，一定要打那个接口。现在都是到底一个小顿口这样的动作。钓这个鱼前期的时候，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问题，就是那个节奏。别人肯定经常会问说节奏怎么把握，就是他一立起来，刚刚一立起来就一接，一立起来一接，这就是节奏。如果一立起来没有接，马上就打，不要等。一直等到全部是立起来接，立起来接，立起来接，全面的1个小时到2个小时都必须是这样的口，否则你肯定就输了。好，收竿了，收竿了，6个小时啊，终于结束了。一会儿看一下渔获成绩啊。6个小时钓完，钓的过程中真不觉得累，钓完了不仅仅是累，还挺饿的。这个收呗，啊，看多少呗？不收呢？不少。郑老师了啊！6个小时终于结束了啊，鱼也称完了，一共钓了251斤。这个幸亏最后多钓了一条，不然就是个250啊。
250一斤，现在是第3名。因为毕竟钓了1年的休闲，对这个黑坑有点陌生了，还是去年钓过黑坑的，明天肯定会钓得更好。鲤鱼，快点来！再打一点花，兄弟。今天继续到东江来钓鲤鱼啊，因为别人都是东江里面有8斤、10斤的鲤鱼，我那天钓的最大的也是5、6斤、6、7斤了，所以我换一个位置，会不会钓的更大的鲤鱼呢？理智品格、九生鱼、超幼、青草边。青草边一家的目的就是想把这个鱼钓的稍微大一点啊。由于这里杂鱼多啊，就是要开的硬一点、干一点、硬一点啊。这么大水面刚打的饼，它应该没这么快。一边找底一边试。就是水太深都不要抛满竿啊！抛满竿以后，这个线在下面是斜着的，这样的话信号就看得不准。有口啊！哎，哦呦，吐够了我！哎，这个口是个正经口。饵上太大了，所以它一吃呢，整个饵没一口吃下去。这估计是把那个嘴皮扯破了。这回跑不了吧？哎呀！哎呀，可以。这水生鱼几大的劲啊！快过来呀！快过来呀！我的胖啊！这鲤鱼都是一个特点，胖，这胖得很了，这鲤鱼劲大，连竿了，连鳙啊！对，就是我们给它的饵。大鱼进窝了吗？怎么半天不吃呢？毛的个啥？罗非吗？小罗非。这窝子里面真是什么都有啊！在手上先要捏成一团，捏，然后再把钩子搭上去，再拉进去，再一捏，就捏成这样的。这个是很不容易钓的啊！小鱼它的话，叨几下它都还在。哎呀！哎呀！来看一下啊！哎呀！大死性质了！哇，这还可以！哇，这鱼劲大得很了，这还不出水。哇，这要线要的像鲢鳙。哇，这条可以。哎，这条鱼可以啊！哎呀，又下去了。
哇，这条可以啊！这条可以啊！哇，好漂亮！哦，这野生的就漂亮。它一直在小吃，但都不是这条鱼在吃，都是那些小动作，我一直不管，在等了半天了，一下子来个顿口一打就打中了。看这水深啊，这鱼力气好大。吃饭的时候，那钓鱼杆子被拖跑了，然后船友在跟他捞杆子。这应该是个鲢鳙。好，有5、6斤了是吧？咦，毛着了，毛着什么屁股？鳊鱼。哈哈哈哈！咦，好小哦！难得钓一个这么小的鲤鱼啊，在这里。鲫鱼吧，真的是个鲫鱼，那是这么大个鲫鱼这，嘿，这个走水的时候啊，这个浮漂我们一定要调高一点，然后钓高一点。为什么要调高一点、钓高一点呢？那两个饵刚刚一下去的时候，它在水里它是这样的，然后这个时候浮漂可能你打个比方，我现在调的是12目。我钓也要钓个8、9目左右，但它一会儿它是随着水走，它会往下降，降到一定的目数了，比如说2、3目，它就不动了。然后你看得见，如果说你是调的是7、8目，钓2、3目，它一走它会走不见了。所以你调高钓高，保证你最后浮漂总看得见有一点，这样的话就可以钓的每一竿钓的时间长一些，你才能钓到鱼。这个鲤鱼它不可能一下去就给你接着的。哦，哎呀，你就不给我来个大一点的不行吗？咦，鳊鱼，新品种。三角边，好像又是鳊鱼。小鲤鱼，一会儿就让你回去了。哎呀，别在那矫情。又是一个，越钓越小啊！这鲤鱼，随着天气转凉，然后窝子打了也没有补，没有窝子可以补了，所以现在这个窝子里面鲤鱼它就会越来越小，越来越小。我一脸的嫌弃。4点多了，现在天气越来越凉，所以这个气温越来越低，早晚，所以这个大鱼可能现在也难得钓到了，鲤鱼越钓越小啊。所以我来看一下今天钓的鱼，就是2点多钟来的时候，3点多钟上来了2条鱼还比较大，后来再钓的小一些，当然还钓了几个鳊鱼啊、鲫鱼。你们看一下啊，哎呀，这2个大的还是可以的，这还是把这鱼放掉啊。其实要在家附近把那2个小鳊鱼带回去吃，肯定特别好吃。